血夜真魂曲第7章蛇眼的真相。盧卡斯的眼神在血月的光芒下閃爍不定，鹹尾蛇刺青彷彿在左眼中活了過來，蛇身緩緩盤繞，散發出微弱的紅光。他試圖保持那抹輕佻的笑容，但嘴角的顫抖出賣了他的緊張。道密碼，他低聲重複，聲音帶着一絲不易察覺的顫音。你母親還真是小心謹慎。艾斯特的指甲在針筒上輕輕敲擊，發出清脆的聲響，像是催促的倒數計時。他的雙眼發出一種非人的冷酷，道：別浪費我的時間，盧卡斯。說出密碼，或者我會讓你後悔活着。隧道深處的低吼聲越來越近，地面開始微微震顫，彷彿有更多的血月守衛正在逼近。法蘭克緊握持步手榴彈，背靠牆壁，目光在艾斯特和盧卡斯之間快速切換，急道：艾斯特，別跟他耗了，這些怪物的氣味越來越濃，我們得離開這鬼地方。盧卡斯突然舉起一隻手，示意法蘭克閉嘴。他的目光重新鎖定在艾斯特身上，語氣變得低沉而急切。好吧，艾斯特。密碼是獵戶座的第7星。艾斯特的腦海中瞬間炸開一陣白光，記憶如洪水般湧來。母親在實驗室裏，深夜的燈光下，指着星圖低語：獵戶座的第7星，艾斯特，那是我們改變世界的使命，一定要記住。他記得父親曾經拿出一張星座圖紙，上面繪着獵戶座星座，第7火星被紅色墨水圈出，旁邊寫着一行字：血月降臨，鑰匙將開啟。他的手微微顫抖，針筒差點滑落。盧卡斯說出了密碼，這意味着他確實與母親的計劃有某種聯繫。但那股不安的感覺並未消散，反而在心底扎根更深。你這個吸血鬼怎麼會知道這個？他逼近一步，銀劍的劍尖抵住盧卡斯的胸口，劍鋒輕輕劃破他的黑色襯衫，露出一道淺淺的血痕。盧卡斯的笑容終於徹底消失。他深吸一口氣，聲音低得幾乎聽不見，因為我是血月計劃的執行者，我以吸血鬼的身份跟阿拉斯托爾合作，而你父母親就是阿拉斯托爾的首席科學家，你母親把你交給了我。交給你，艾斯特的聲音猛地拔高，他感覺到自己的血脈在咆哮，彷彿有某種力量試圖衝破他的身體。他在哪裡？他還活着嗎？盧卡斯的目光閃過一絲複雜的情緒，像是憐憫，又像是嘲諷。他已經不在了，艾斯特，但他的意志活在你的血脈裡，而你是他最後的希望，也是斯圖列特家族的終極威脅。他指了指針筒，冷道：這劑血清是他留下的遺囑，唯一能讓你完全覺醒的鑰匙。覺醒！法蘭克猛地插話，聲音充滿憤怒：你這混蛋在說什麼？他父母是人類，是專門研究白血病與癌症的專家，不是你所說的什麼吸血鬼血清科學家啊？難道你想把他變成那些怪物一樣的東西？盧卡斯轉頭看向法蘭克，眼中閃過一絲不屑。怪物，不，他會成為神。血月計劃的終極目標不是消滅吸血鬼，而是創造一種全新的存在，超越人類與吸血鬼的界限，能在血月與陽光之下統御一切的至高血脈。隧道深處的後聲突然停止，取而代之的是一陣令人毛骨悚然的寂靜。血月的光芒愈發濃烈，艾斯特的影子彷彿正在分裂成兩道截然不同的形態。
一邊是人類的輪廓，另一邊是某種帶有刺翼的異形。他的視網膜上閃現出最後一幕記憶，母親在車禍前夜將鹹尾蛇項鏈塞進他手中，聲音顫抖卻堅定：艾斯特，我當然不願意將你扯進這趟渾水，但我們如今已經沒有值得託付的人了。記住，當你找到鹹尾蛇，你必須做出選擇，成為約士或者成為牢籠。艾斯特猛地抬起頭，目光穿透盧卡斯，仿佛能看見他背後的某種真相。他緊握針筒，聲音冷得像冰。如果這是母親的遺囑，為什麼我感覺你在隱瞞什麼？盧卡斯的瞳孔微微收縮，但在他開口之前，隧道深處突然爆發出一陣刺耳的尖笑。一道巨大的身影從黑暗中衝出，速度快得連艾斯特的血脈感知都幾乎跟不上。這不是血月守衛，而是一個更為恐怖的存在。一個男子，一個黑人高個子，全身一襲燙貼黑色西服，身材高壯如熊似虎，容貌剽悍，油亮的光頭紋着一些荊棘狀紋身，一雙如獵豹般兇悍的褐色瞳孔閃爍着冷峻，正是斯圖列特的第一近身使者。血洗者盧卡斯低哮，第一次露出真正的恐懼。他猛地後退，手中不知何時多了一把刻滿符文的匕首，急道：艾斯特，注射血清，現在！法蘭克試圖衝上前，卻被一道黑色旋風掃中，整個人被甩向牆壁，發出沉重的撞擊聲。艾斯特的身體本能地動了起來，銀劍在空中劃出無數弧光，將撲來的黑色旋風斬斷。但血使者的力量遠超他的想象，每一次攻擊的震盪都讓他握劍的手劇痛。他知道以現在身體如此虛弱的情況，只有兩個選擇：一個是咬斷法蘭克的頸動脈，吸乾他的血，令自己迅速回復體力戰鬥。另一個就是只有相信盧卡斯的話，把針頭刺進自己體內。艾斯特法蘭克掙扎着爬起，聲音嘶啞，急道：別用那該死的血清，你不需要它。但艾斯特的目光卻鎖定在針筒上，血使者的褐色眼睛仿佛在凝視他的靈魂。艾斯特腦中閃過影像，鹹尾蛇圖案與他記憶中的項鏈重疊。他聽見腦海中的低語越來越清晰，鑰匙必須開啟，牢籠必須破碎。他猛地將針筒刺入自己的鎖骨，綠色液體注入他的血管。瞬間，一股熾熱的能量在他體內炸開，骨骼、肌肉，甚至他的獠牙都在急速重塑。他的視野變成一片血紅，卻異常清晰，仿佛能看穿時間的縫隙。盧卡斯的眼中閃過一絲狂熱的喜悅。是的，艾斯特，這就是你的命運。第8章待續。